你能想象吗？只要一句话 ，AI 就能为你生成一段有画面、有声音，甚至有角色对话的视频。这不是科幻，而是谷歌最新发布的 AI 视频生成模型 Veo3 带给我们的科技震撼。欢迎来到本期科技新世界，今天我们就来聊聊震动业内的谷歌 Veo3，以及它可能带给未来视频内容的全新变革。5月21日，在1年1度的 I/O 开发者大会上，谷歌工程师们带来了一项令人期待的新成果，那就是旗下目前最强的 AI 视频生成系统 Veo3。这是全球首个可自动为生成视频配上背景音效，甚至生成人物对话的 AI 模型。Veo3 的技术突破在哪里？以往，生成式 AI 可以合成照片、短视频，但常常止步于画面。Veo3 却打破了这个壁垒，你给它一个文本提示，它不仅能还原出鸟鸣晨曦的森林、川流不息的都市街头画面，还能同步合成相应的声音，树梢上的鸟叫、汽车轰鸣、脚步声，甚至人群间的交谈声都惟妙惟肖。如果你设定视频里有人物互动， Veo3 还能给角色自动生成自然的对话，让画面与音效浑然一体，真正实现了画有声，声有情。更厉害的是，谷歌还让 Veo3 在物理现象模拟、人物口型同步上表现不俗。比如，当你让角色说话时，嘴型和说话声音完全精准匹配，这一点对于影视创作特别重要。不仅如此，通过谷歌的 AI 影视工具 Flow， 用户还能用 Veo3 轻松实现镜头旋转、缩放、从竖屏到横屏的切换，甚至还能批量添加或剔除镜头元素。例如，把画面里的某个人或物去掉，或者为场景加进独特的物体，前所未有的灵活，极大提升了创作者的生产效率和创造空间。目前Veo3 主要面向美国地区的 Gemini Ultra 用户和企业级的 Vertex AI 用户开放，并且已经深度集成到了谷歌自家的影视制作工具 Flow 中。这意味着，未来创作者们可以用越来越自动化、智能高效的方式，快速产出具有丰富画面和真实音效的视频材料。对于短视频自媒体、广告公司、影视动画团队、教育内容制作等领域来说，这无疑是一次重大利好。当然 ，AI 生成视频带来的问题也日益显现，比如信息真假难辨、内容版权和溯源等。为此，谷歌同步推出了 SynthID Detector 识别系统。只要上传媒体文件，这套工具就能检测是否包含谷歌标记的 SynthID 水印，以防止 AI 合成内容被恶意冒用，提升内容透明度与安全性。不过，目前还不是所有 AI 生成图像模型都已支持这一水印，未来还需要不断完善。从过去以图生图，到今天的以文生视频且自动配音效， AI 内容生成正在加速进入全感官全链路时代。而像 Veo3 这样的高阶 AI 模型，无疑正推动影视、广告、教育、娱乐等行业下一轮的变革浪潮。正在观看这期节目的你，对 AI 合成视频和音效有什么期待和担忧？你想用 AI 做些什么有趣的创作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。如果你希望了解更多前沿 AI 动态和科技故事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，一起见证科技赋能的新未来。